近日，英国媒体报道称，中国在国际上的地位已经达到了不可或缺的重要性，而这一切都和中国的经济和军事地位息息相关。谁都知道，一个国家的经济和军事两大领域的强大，其综合国力自然就强大，而这对于别国而言，也是一个好的榜样。在这之前，世界上很多国家都将美国视为老大，但是现在这位老大怕已是末日黄昏。此前有美国军事专家表示，俄罗斯可能是目前世界上唯一让美国束手无策的国家。然而现在美媒体却将主人翁俄罗斯换成了中国。美专家表示，尽管俄罗斯拥有庞大的核武器库，但毕竟大多数都是上个世纪残留的老旧武器，没有及时更新换代。然而中国近年来不断有新武器服役，而且在很多快速打击高科技武器领域已经超越了俄罗斯。前不久，据美国五角大楼最新消息称，解放军试射了多款东风导弹，其中包括东风F-17和东风 5C 导弹，一个是高超音速导弹，一个是比东风41还要厉害的导弹。仅凭这两款导弹，足以看得出中国实力已不容小觑。美军事专家称，中国东风17导弹或将是世界上服役的第一款超音速导弹，就连俄罗斯都不具备这样的实力。美国军事评论员称，中国的东风 5C 导弹其综合打击实力比东风41还要强悍，尽管都是达到10枚分导式核弹头，但是东风 5C 导弹搭载的是热核弹头，其威力要远超过普通弹头。美专家曾预估，像东风 5C 这样的导弹只需要两枚就能够摧毁一座中型城市，而且东风 5C 导弹的射程约为15000公里，超过东风41导弹14000公里的射程。但是英国军事专家表示，中国的核弹头规模不及美国的零头，而且美国拥有全球最先进的导弹防御系统，真正能打到美本土的核弹头并不多，因此他认为中国撑不起一场核战争。但是中国东风17导弹的出现却让英国军事专家彻底没话说了。作为高超音速打击武器，就算美国拥有先进的防空体系，也将毫无办法。专家表示，未来高超音速武器也必将会成为一剑封喉的武器。然而中国的高超音速武器早已不是一两年就完成的。在10多年前，美军就曾报道过，中国正在秘密研制一种武器，拥有超过10马赫的飞行速度，而美军指的正是中国的高超音速武器。但是美国只是没想到中国会这么快就研制出来了。而现在让美军最关心的问题，并不是中国高超音速武器是否已经服役，因为美知道既然试射成功，离服役也就不远了。现在美关心的是，这样的高超音速导弹中国会服役多少枚。俄媒表示，美之所以这么关心服役数量，是因为在担心自己能否承受得住。